没有治不好的病，只有不想救的病人。YouTuber 白痴公主风格独特，时常装扮各种不同角色，创造网络流量。因为大量的妆发造型，让她更注重照料自己的肤质。她和自己的好闺蜜李科太太各有保养方法。我本身还蛮怕黑的，但即便是我已经很努力的在擦防晒了，可是还是会有停滞期，就会觉得，为什么我的皮肤状况没有什么变化？那所以变成是，我之前就有在吃那个燕窝酸益生菌。那燕窝酸益生菌的话，其实是我用靠吃的方式可以让自己看能不能脸可以变白。我对保健食品的要求很高，最重要就是效率。那我最近朋友圈在疯传一个可以边睡边变美的一个事情，就是你白天吃下去，晚上还可以持续作用的话，那对我来讲效率就非常高。透过保健食品的加成来养颜美容，不过市面上的保健品百百种，燕窝酸益生菌近期也成为不少民众的选择之一。燕窝酸就是我们传统燕窝当中最有价值的成分，那它主要可以帮助我们养颜美容，以及帮助我们提升气色。现在有科技燕窝，用益生菌就能培养出素的燕窝，不用摘取真的燕窝，成本大幅降低，而且更环保。补充益生菌的话，就能让身体持续制造，并且直接吸收燕窝酸，可以让你看起来状态更好、更漂亮。建议可以挑选有国际奖项跟专利的燕窝酸益生菌产品，会更有保障。保健食品选择五花八门，也提醒民众想要变漂亮，要更加仔细挑选产品。三立新闻精选与称呼，他报道。